二姐，你这是怎么了？王八蛋打的，为什么呀？我想托客人捎封信回家，可是被他发现了。妹妹，你这儿有白药吗？给我上点儿。啊，悠悠，我去给你拿，你过来。 做总买卖，怎么？你想通了？那好，我去跟他说去。不过你一定要记住，事先要点碎银子，然后再吹灯，给自己留点私房钱。那好，我走了。 真的太美了，你千万给我记住，差不多的时候就吹灯。记住了，可别让那个家伙得了手，听见没有？夫人，说心里话，我真有点舍不得你。 舍不得孩子套不着狼。妹子，妹子，我来了。没事啊，可想死我了。 等了这么几天，就等这时候了。哎，你拿着，这是给你的锦镯子。哎，等等，这位先生，请你先等。怎么了？不喜欢啊？不是，先生，您赶快收拾收拾东西，赶快走吧。为什么？实话实说了吧，您中计了。中计？中什么计了？难道是仙人跳？正是，先生。 我只不过是一个仙人跳的由头，你赶快走吧，要不然他们就要炸你的钱财了。你赶快走吧，快点！哎呀，这么美的媚日，哪个王八蛋的舍得？你跟我走，咱们将计就计。跟我走，咱们去过好日子。走，客官，您赶快走吧，我走不了。为什么？你告诉我。先生，您仗是个可怜的人，也是被骗致辞的。 如果先生可怜印章的话，就将这封信交给复信的人。先生的大恩大德，印章没齿难忘。进，是啊，看你也不像个奉承女子。哎，可怜啊，好吧，行，我带走了。谢谢。我走了。哎，从这儿走。
咱们等会儿再进去，灯还没熄呢。管不了那么多了，快上，动手！哎，我别动，别动！这位大姐，避雨的话就进来吧。我要写信。那好啊，啊，你坐下说，我来写。啊，不必了，我就站着说吧。那也行，你说吧，我来写。妩媚见字如面，信已收到，独把泪如雨下。知你自嫁后去了郑州，苦不堪言。那妹夫是个禽兽，决然不错。所言之苦，真是人间地狱。没想到他竟然让自己的老婆以色诈财。郑州诈财，这位客人，你说的妹妹是谁呀？她叫什么名字？宋引章。你是盼儿姐吗？盼儿姐，你说的真的是引章小姐？是。行了行了，别哭了，还指着你救人呢，你这样怎么救人呢？人是一定要救的，盼儿姐，我一刻也待不下去了，咱们现在就去郑州，现在就走。谁跟你咱啊咱的，要去自己去。芳儿，安相公，急呀也不是这么个急法，救人的主意你有了吗？现在我哪有什么主意啊，
只剩下伤心的份儿了。我这个哥哥人就是老实，钱让人蒙了，这人也让人骗了，这会儿只有伤心的份儿了。哥哥，哥哥，哎，你就别犯愁了。这主意啊，我和盼儿姐都商量好了，你就等着到时候写状子告官吧。你们出什么主意了？福儿过来。啊！可是他认识你们呀？哎，您放心吧，这一来啊，见面少，本来就难认；这二来啊，他哪能认得出来呀？到时候我们化化妆，到那会儿啊，他也就认得钱了。来来来，小二，搬东西，搬东西，搬东西啊！搬东西，小二啊，给我找间结实的房子啊！放心了，您那放心吧啊！来来来来，来，小心点。哎呦！哎呦！你看你啊，扶个人都扶不住，你看你都傻了呀！小姐，不怕，凡是入住本店的东西，一根头发都少不了你的。那我就放心了。小姐，听你的口音像是南方人吧？扬州。难怪，鱼米之乡，富庶之地嘛，出门就是不一样。哎呦，呦，又来了一个。你看他们头发呢？我就想问你呢，你们这里有没有大点的钱庄？我出门带这么多银子，总是不方便。要是换了银票就好了。有，钱庄有。小姐，不知道你要换多少两银子，我好提前去支应一声。两万多两吧。正经沉的。哎，小心点啊！哎哎哎，是不是很少啊？不少，不少。搬过，小姐，慢着点。你的房间已经安排好了，请吧。哎呦，你们这里还住着女眷呢？没有啊，他们不是，他们都是客人。哼，小姐，请。闲杂人等就不能再住了，银子我会加倍给你的。哎呦，小姐怎么了？哎呀，扭了脚了。我来。啊，谢谢你啊。哎，小二，把你带我到各屋去认认，这闲杂人等啊就不能再住了，哪是柴房哪是厨房，带我去认认。好，咱们走。啊，这是蒸房，这是下人屋，这屋就不用看了，注意丑婆碍不着的。他天天在这纺纱，进去看看。这屋也得多注意啊！哎，那麻绳底下放着灯，不会着火吧？去看看去。丑婆子，听见没有？注意防火啊！哎，爷，您放心，着不了火的。放心，我告诉你啊。我们家小姐，那可不是一般二般的小姐，这回来可是要做大事的，知道吗？哎，看出来了，爷，咱们再去别的屋看看去。走。小姨，你可看见人了？见着了，见着了。姐姐，我要是说了，您可千万别伤心。怎么了？都快不成人样了啊！这脸上也有疤了，我都差点没认出来。哎呀，这可遭罪了，怪姐姐来迟了。Thank you.
掌柜的，掌柜的，哎，来了来了。掌柜的，快找个大夫吧，我家小姐心口疼，都快忍不住了。啊，找什么大夫啊？我这就有药。走啊，看看去。哎呦，哎呦呦，哎呦，哎呦，这是专治心口疼的药丸。你要是疼的话，就先吃一粒吧。哎呦，疼死我了呀！哎呦，啊，男女授受不亲啊，病容之态，啊，就不要看了呀。啊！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！不碍事，不碍事的，我这是祖传秘制的心安散，吃一粒就好，吃一粒就好。啊，赶快去，冲点水过来。哎，哎呦，啊，来，哎呀，等一下药来了，你吃了以后睡一觉就好了。啊，好的呀。哎呀，哎呦。好了。哎呦哎呀，周相公啊，喝吧。怎么样？好点吧？像是一股凉气，忽然把心冲开了，舒服多了。周相公，实在狼狈哦，病容之态，误了您的讳目。哪里哪里。我能为小姐尽点力，这是我三生有幸啊。周相公，答应我，夜长人静，不要离得我太远哦。不会不会。这样，你先躺下，我去换件衣裳。马上就来，马上就来。小姐，你啊，周相公，您方便吗？啊，方便方便，快快请进，请坐。周相公，你看，我来这两天，还没有告诉您，我叫什么呢？我叫湘君。昨天夜里的事情，多亏了湘公的妙药。听童儿说，你还守了我一夜呀，多有打扰了，大恩不言谢。我这里有50两银子，不好意思啊。就算是买药钱了啊！千万不可，千万不可，湘君小姐，你……哎，你可真像一个人呢。相公玩笑了，像什么人啊？湘君小姐，你像周某的梦中之人呢。小姐请留步。相公，不可无礼。不可无礼啊，小姐，小姐，你别走。
天化日之下，你就不怕被人家看到？以此为约。三更为约。嗯，那你就猜吧，猜到了你就来。真像啊，像谁呢？我怎么想不起来了？哥，写好了？好了。行了，那您明儿一早啊就去告状吧，可别迟了。哥，那我也先走了，那边也快了。哎，小乙，你看到宋小姐没有？她怎么样了？好，好，一切都好。您就放心吧。哥，您怎么不问问帕二姐啊？我不正要问吗？一切都正常，您就静候佳音吧。那我也走了，您可记住了，明儿一早去告状啊。误不了，走吧。哎。湘君小姐，你可真想死我了。你知道吗？我周末从来没有觉得时间这么长过。三更天太长了，如果三更天还是不来的话，那我真不知道该怎么活呀。湘君小姐，真的，你可真想死我了。哎，等等啊。怎么了？听我一句话。请讲。先坐。我本来是从大户人家逃出来的千金小姐，本来带了那么多的银两，是不应该在半路停留的。但是自从遇上了你，就心有所动了。假如在今天夜里再有苟且之事，而他日你又把我抛弃了，我就没有脸再活了。所以我要问清你一句话。你说，你说。你愿不愿娶我？愿意。我怎么不愿意啊？我盼都盼不及呢。那我再问你一句，你可有妻室啊？有。我有，有也无妨啊，我可以把他们都休了，就留你一个。湘君小姐，就快答应我吧。此话当真？当真，湘君小姐，这哪能有假呀？一万个当真。湘君小姐，快点。那去把门关上啊。啊，我马上就来。真是活见鬼了。你怎么来了？赶快滚，滚！我要回家，我要回家。哎，这是什么人啊？啊，什么人啊？我要休书。你什么意思啊？这什么意思啊？啊！你果真有气势啊！我是他。我告诉你啊，我不干了。哎，不，我不干了。哎，不，童儿，快叫车装东西啊，把东西装上车啊，知道了，快。哎，哎呀，走开啊。湘君小姐，千万不可。别拦我哟，我可看出来了，你这是骗财骗色。我怎么是骗财骗色呢？我没有跟你说我没有老婆吗？我跟你说我有啊，我把它休了不就完了吗？我答应你，我把它休了，行吗？哎哎，湘君小姐，湘君小姐，我周舍，我一见到你以后我就动了心了。如果你觉得这个女人是阻碍我们之间的障碍的话，那我现在就写休书把她给休了。我现在就写。你等着。你写休书也不管我的事情啊。哎哎哎，婷婷。哎，我跟你说啊，你呢在这等，千万别出声，一会儿给你双倍的钱。哎，周舍原配之妻宋引章不贤不孝，犯有七处之过，特具休书一封，将其休退郑州周舍。你家的事情我不好管，我走了。童儿，童儿。湘君小姐，别走，贱人。
拿了休书还不赶快走？哎，回来，湘君小姐，你不会骗我吧？你家的事情我不管了，我要走了。童儿，哎，童儿，湘君小姐，我已经把休书给他了。如果你要是再跑了的话，我两头不都落空了？跑？哪个会跑啊？我跑了，我两块两银子白送给你啊！跑？你倒想得美哦！放我出去！哎，湘君，你在这儿等着我，我把这个贱人送出去，马上就回来。啊？走。哎，童管家，你来的正好。马上把这个女人给我轰出去，越远越好。湘君小姐，湘君小姐，你开门呐，你开门呐，开门呐，湘君小姐。哎呀，你走开好了，我不开门了，有话明天再讲好了，没有心思了吗？湘君小姐，你听我跟你说，你听我跟你解释嘛。我不听你讲了，你走开好了。走吧。湘君小姐，湘君。湘君小姐，湘君小姐，湘君，坏了！贱人拉下来给我绑了。是。哎哎，用不着。行啊，啊，有胆量，敢跑就没白活。可惜啊，你还是没跑出我的手心儿。赵胖儿，我认出你来了。真没想到，我周某骗了一辈子人，今天被你给骗了。今天这条路你算走到头了，我要到州府去告你，拐骗我的钱财，掠走我的妻子，不为过吧？嗯，谁是你的妻子？你已经把我给休了。哎，话跟你明说了吧。你还是我老婆，想骗我休书？你看清了，没了。夫为妻纲，这官司走到哪儿你们都输定了。哼，也不尽然吧。你以为没有了休书证据，你就得逞了？我就是证人，我要告你骗妻虐妻，告你图财害命。赵盼儿，你今天要是死无葬身之地的话，你还能告我什么？
住手！天道昭昭，我就不信了，老天会总照顾你这样的恶人。好样的，银章妹子，今天是江是海，姐姐我都陪你跳了。周舍，你图财害命，骗财骗色是你的本行，来吧，先拿我开刀。赵胖，我看你是不见棺材不落泪呀、啊，伙计，拿刀。住手！你们谁是周舍？在下便是。哎，把刀放下！我怎么感觉有点吓人啊？认识这个吗？啊？有人把你告了？何人告我？安秀石。啊？来人呐！哎，给我拿下！大人，周舍冤枉。废话就免了吧，啊？凡击鼓上堂的都喊冤。你是怎么来的？你是被本官捕来的，嗯？你也喊冤，冤在何处？说。大人，这个安秀石伙同赵盼儿，他算计我的老婆，我……等等。你是说大老婆、二老婆还是三老婆？他们可都有状子，在本堂上，通通告你如何拐骗良家妇女，又逼他们为你诈财害命。难道说你还有第四个老婆吗？回大人，有。何人？宋引章。宋引章。传宋引章和赵盼儿上堂。传宋引章、赵盼儿上堂。宋引章叩见大人，赵盼儿叩见大人。二位站起来回话。谢大人。宋引章，你可曾是周舍的老婆？回大人，以前是，现在不是了。此话怎讲？为了另结新欢，他将我休了。可有休书为证？有。嗯，呈上来。可他强行把我的休书撕掉了，又扬言要杀死我和盼儿姐。大人，他们这才是恶人先告状呢。禀大人，盼儿对那周舍十恶不赦之人早有所提防，他撕的那张休书乃是假的，真迹在此，请大人过目。呈上来。嗯，好，本官就等着这份休书来结案。周舍，今天本官接到告你诈财害命、放火烧店、害死安平、骗财骗色，共计13人，他们可都在后堂等着本官，看我如何处置你。哼，你可算是不是不报，时候不到，时候一到全都来到。恶贯满盈的周舍听判，此等恶人推出斩首。哎，大人，安秀石有话要说。说吧。谢大人。周舍，你没想到吧，上次你没过堂我就败了，那是因为你花银子买通了昏官，这次你碰到的可是清官。你是过了堂了，但是你现在还跪在这里，我倒是真想到牢里去给你送饭吃，可惜你吃不上了。你临死前，我只想跟你说一句话：害人必定害自己。我希望你来世做个好人。哦，对了，我还有个好消息要告诉你，这场官司一胜，我结婚更快了。Thank you.
二姐，尹章小姐。啊，进来吧。盼儿姐。啊，哎，你这是怎么了？结婚呢？啊，此话怎讲？哎，我在堂上不是说了吗？这场官司一赢啊，我结婚就更快了。结婚？那你是跟谁结婚呢？姐姐，你又拿我取笑了。我跟谁结婚，你还不知道吗？我不知道。啊，好姐姐，你就别逗我了。尹章小姐在哪儿呢？自从公堂出来以后，我就一直没见着她。她现在怎么样了？我要跟她……行了行了，别说了。我告诉你吧，你心仪的尹章小姐，自离开公堂之后，就走了。走了？她去哪儿了？她去哪儿了？我怎么知道啊？哎，你去哪儿啊？我要去找他，他就是飞到天上，我要把他找回来，我要跟他结婚。等等，宋小姐，临走时让我告诉你了，原来的宋尹章已然没有了。残花败柳，人又破了相，不愿意再见你了。安相公，您就好自为之吧。天下的女子多的是，你可以再觅呀。他怎么能说这样的话呢？我安秀石，自见到他那天起，我就把心交付于他了。为了宋小姐，我赴汤蹈火在所不惜。残花败柳怎么了？如果没有她，天下哪有春天呢？盼儿姐，你赶紧告诉我宋小姐到哪儿去了。你就不嫌她嫁过人？他在我心里边冰清玉洁。你不嫌他脸上有疤？我心疼他脸上有疤，我疼在心里边，但是我安慰还来不及呢，我怎么会嫌他丑呢？你难道就没有想过别的女人吗？在我心里边，只有宋小姐一人。行了，算我没看错人。尹章，出来吧。宋小姐，我们结婚吧，我们现在就结婚。哎，等等，我先出去，我先出去。
伤心吗？伤过了就不再伤心了。天下事儿有时候就是这样，有情无分，有爱无缘。所幸我赵盼儿没看错人，安秀才，那样的大难之后，情爱依旧，真切热烈，好一段佳话，是别人的佳话。可话说回来了，这段佳话要是离了我赵盼儿，我怎么能出得来呢？不说了，他们俩好，就是我好了。